来，找出现最多次的是谁？谁？有吗？我看一下哦，丁吗？丁吗？甲比丁，丁一个；乙比丁，丁一个；丙比丁，丁也一个。所以如果他当，来找。对，来再来找乙。对，再来找丙。好，加20，会了哈。这里是4s 减25，会了。那请问你最后有一句话没用？那你觉得它要干嘛？对，一定是变方程式。所以呢，把4段甲乙丙丁全部加起来等于错。对，因为后面是公分啊，只有它叫公尺啊，会不会？会哈。来，所以这里想去把3公尺先变公分，先变公分。所以方程式就是甲乙在这里，丙在这里，丁全部多少？300，收工，写上。一题了。再来看题目，某数怎样？就不小心怎么了？会不会很离谱？那是谁？那是谁会这样子？你对不对？谁会这样子？请问你本来该怎么算？对，要除以3，可是他不小心算成啊。那请问你，我请问你一件事情哦，我本来要算5乘以2，就不小心算成5加2，能算吗？5加2不能算哦。也是可以算啊，看错也是能算啊，所以5加2等于7啊，这里5、2、10，答案一定不一样，会不会？所以记起来，看错，不管是方法看错还是数字看错，还是可以算啊，懂不懂？懂还是不懂？懂哦。啊，那我再请问你了，结果嘞？少了35啊，所以嘞，怎么写方程式？某数以后只要看到某数，就是要把它想成有某数就是有的数字嘛，存在的数字你就用 s 嘛，所以 s 除以3，所以等于 s 除改成啊，所以等于啊，所以这是正确的答案嘛，会不会？会哈。啊，旁边呢？结果他不小心算成除以。啊，所以呢，除改成颠倒，按数字成文字连一起，啊，所以这是错的商嘛，啊，结果嘞？谁少？是这个少嘛？是这个少啊。那我问你，它少，它多，那我问你少多少？那怎么样变样？怎么样变样？你再讲一次你的。他把多的减掉，多少就是它。还有一个方法，对，你把少的加上少多少嘛，那不就跟人家一样了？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写哪一个？加的好不好？加比较好，所以加多少？35等于，写上。不用算，写方程式就好了。啊，这个要算也很简单啊，因为加减等于隔开，所以这里乘，约掉，33，35乘以2拿给它乘，所以它变70再乘这里还有6，是420，所以这约掉16s， 来，小弟跟老大，换变换符号。
7s， 所以 s 等于60，所以写上。好。范例3，好了。好，课本放抽屉。来，你要深入其境哦。所以你脑袋里面要有那个画面，懂不懂？所以来看咯，我把一条绳子折成三段之后，3折之后，再把它垂直放到井里面去。有没有在想画面？啊，结果嘞，这里有一口井，好。井里面有什么？错，有针纸。好，再来嘞。我把一条绳子折了之后才放进去哦，所以折成3等份，才把它放进去，听得懂吗？结果会露出来，当然会很长，你管绳子长不长，奇怪了。再来嘞，这里等于1公尺，会不会？再来呢？如果是折成4折之后嘞，再放进去嘞，结果会怎样？还差2公尺啊！1折、2折、3折、4折，会不会？所以还离2公尺。来，图画上去。好了吗？来看图说故事，你讲给我听，什么意思？然后呢？放进去。那再来呢？折。放进去。离井口还差2公尺，超出井口1公尺，离井口还有2公尺，会不会？啊，折3份会比折4份，折3份会比折4份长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懂哦。啊，那我请问你了，来看这边，这1公尺是什么意思？露出水面的。哪里的水面？露出井口的，会不会了？那这个2公尺是离井口的啊，所以注意听我讲喽，这个1公尺会多，这个1公尺是跟谁比？会少这个2公尺是跟谁比？跟谁比？多1公尺少2公尺是跟谁比？是跟哪里？你指给我看哪里？是指哪里？对，所以是指这里啊，所以这个东西井口到井口呢出现最多次，而且是折完之后去跟它比嘛，折完跟这个比啊，你折完也跟它比，懂不懂？所以它不但是被比数，而且还是出现最多次，大家都跟它比，懂不懂？那请问你，那这一折多少？这样一折是多少？这样一折呢 ？S 加1。啊，这样一折嘞 ？S 减2。啊，它几折？4折。它几折？3折。啊，所以乘完嘞？啊，你乘完，其实又是变成一整条啦，所以又一样了，所以4s 减8等于3s 加3，会不会了？来写上。刚刚感觉好像有一题跟这个好像哦。哪一题你还记不记得？刚刚有一题也很像啊。
哪一题？同一条绳子，然后呢，折4段跟折5段，然后呢，折4段折5段，折4段折5段之后呢？对，刚刚是，对，所以刚刚是折完之后，他们两个直接比，懂不懂？多2公尺吗？对哈，多2公分，还记不记得？所以刚刚已经做过一题是折完之后直接比，所以被比数当 S。可这里是折完之后跟景深跟整座景深比，懂不懂？会不会？懂不懂啦？懂哈？所以不一样哦，有点不一样哦，一点点而已，会不会？好，再看下一题。第4题来，也是绳子问题。他在做什么事情？然后呢？好，课本收起来。好，这是树干。好，这是树干。然后呢，我拿一条绳子开始怎样？开始绕啊。所以从这里开始绕，绕到后面去，又绕回来，对不对？一圈了，对不对？再绕到后面去，2圈了，对不对？再绕到后面去，3圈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？好，留个小尾巴，这里15公尺，会不会？会不会？再来呢？绕7圈，这15是很长。好，如果我是绕7圈呢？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、6圈、7圈，然后呢？糟糕，7圈，然后少1公尺。这看得懂看不懂？看得懂看不懂？看得懂哈？看得懂哈？那不管你绕上面还是绕下面，都会出现这个一圈啊，有没有？啊，所以你要把这个一圈绕一圈用掉，多长当 S 啊？所以一圈用掉 S， 一圈用掉 S， 所以下面整条绳子3S 加15，没错。会不会了？那上面呢？啊，那我请问你了，他们两个其实是同一条啊，所以这两个是收工写上。什么事？太快了。好。不用算到这里就够了。哦，在这里麻烦。来，回来问你，谁当 S？ 为什么？还有一个原因，因为大家都跟他比嘛，而且他出现最多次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所以他知道的时候，这一举数得嘛。他知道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，所以一定要当 S， 因为大家都是跟谁比？丁，会不会了？所以他知道，大家都知道，懂不懂？懂哈？再来，请问你了，来看哦，来，这题不用，来这题谁当 S？不应该讲井口是那个开口大小，应该讲整口井的深度，井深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会不会？为什么井深当 S？ 因为大家都是跟
折完之后都是跟景深比啊，懂不懂？比景深还要再长就凸出来啦，露出来了，会了，会哈。如果少就是在下面，会不会了？会哈。所以景深当 S。下一题谁当 S？ 一圈，你有发现这里绕3圈，这里绕几圈？对啊，所以绕1圈会不会了？1圈当 S 会了哈。好，再看第5题。第5题出现分数就麻烦了。来，加2根木棒垂直插入水中，要去量水池的深度。那甲棒子插进去的时候是2/3，占了2/3。乙棒子插进去的时候是是多少？5/8。结果甲棒子比乙棒子短，为什么？对比数，用你的方法试试看。比在这里啊，所以它当 S， 那它就是单位是公分，公分。好，好，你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然后呢？再不会了。甲要乘2/3，所以注意看这个是什么？甲整根棒子哦，甲整根棒子的哦，甲整根棒子的哦，这是甲整根棒子，这个是乙整根棒子的长，会不会？所以它比较长，乙比较长啦，它短几公分？所以甲比较短，8公分，这样看得懂吗？懂不懂？所以这是甲比乙短8公分，甲比乙短8公分，会不会？会不会啊？所以你现在已经找到你多长，我多长，你多长，我多长，你多长，我多长了，再来呢？你不知道这里要做什么事，对不对？你不知道这里要做什么事。2/3是什么意思？2/3来，注意看到2/3分数的时候记起来就是要切一切拿出来嘛，所以2/3就是分3份，然后呢，那2份这里怎么了？这是在水中，那再来这里嘞，所以呢分8份。分8份，然后嘞，5份，1、2、3、4、5份，然后嘞，在水中啊，所以这里是一样的啊。再来嘞，我先问你，这是甲对不对？甲是多少？那你会不会找这部分 ？S 减8怎样？这是不是甲棒子的长？是不是甲整根？那乙整根多少 ？S 嘛，我不写公分的了。这是甲整根，这是乙整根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那这个2/3是什么意思？2/3是要插到水中去，所以2/3那这不就是？我请问你了，我们2个去抢劫，对不对？那这一堆钱要回来要分钱啊，那我拿1/2，他拿，我拿1/3，他拿，他拿3/7，我拿，我拿2/8，他拿，我拿5/5，他拿，他拿4/7，我拿，这不就是那个道理吗？所以注意看这边了。那在水中的呢？怎么样？乘以那请问你那1/3不就是在水面上的？会不会了？会那再来这边一样。好，水中的多少
5%啊，水里面的呢？啊，水上的呢？3%啊，所以恭喜你了，这里乘出来，这里乘出来，会不会？那请问你这两个会怎样？不一样啊！我插到水里面，你插到水里面还不是一样而已，会不会了？啊，只是你比较短，所以占的就比较多2%啊，我比较长啊，所以占的就比较少5%而已啊，会不会了？会哦，写上。来，再来。啊？什么？啊？对，来看这边，甲跟乙，好，甲这根棒子要做的事情，插到水里面去啊，就会占走一部分啦，所以你要2分啦，所以呢，水里面占多少？好，那水的上面就占1/3，这里会不会？好，再来换乙，乙呢是不一样的棒子哦，是不一样的哦，它也要插到水里面，多少？5%，剩下的呢3%，那请问你了，哪里是一样的？哪里是一样的？这里啊，你这里跟我这里插到同一口井啊，插到同一个水池嘛，所以插进去的水深都是，所以我把这里当出现最多次啊，当 S。来，请问你反算回去。S 除以5%，所以，对，来反算回去。太快了，3/2 S， 好了吗？这里是乘以，又写错了，乘以8/5，所以等于8/5 S。再来嘞，这哪里没有？水上。错。剩这里啊。那我问你，甲整根找到了没？整根找到了没？找到了。这里啊，你已经反算回来啦。你知道几分之几，已经知道你就出回来了嘛？知道了嘛？啊，乙整根知道了吗？知道啦。那这句话干嘛？写方程式来，所以说什么写什么。减8，收工，写上。另外一个方法。好，